师最毒的话，一定要那么狠吗？有时候情绪来了。哎，黑人哥，你有唠过狠话吗？我好像没。对女人大概不会，不好听的话少说，少说，免得说了你后悔，对不对？可是吵架分手的时候理智线断了。对啦，分手没好话。可是讲完真的会后悔。对，当下一定脱口而出，那个杀伤力很大。丫头，你先说说。其实如果男生对我讲这句话，我真的觉得就是鬼话。我每次只要听到男生对我讲这，我就会生气。就是你太好了，我配不上。真的。这是什么鬼？可是他其实就是那个坏人，因为他不想伤害你。可是其实他已经那条船他已经踏稳了，所以他告诉你说，哦，因为你太好，我配不上你，你去找比我更好的男生。但他其实已经牵着另外一个女生的手了。对，真的，我遇过两次这种男生了，而且还有一个很夸张，他就说你真的太完美了，完美到没有缺点。然后我这么多缺点的人，我没有办法跟你长长久久走下去。那时候我还信以为真，觉得他讲的是真的，结果根本就是屁话。真的，对啊，真的是屁。他会不会觉得是因为你的声音让他觉得跟小朋友在交往，所以他觉得他变成？那他干嘛要另外丫头？有没有人是因为你的声音才跟你表白的？蛮多的，真的很多男生就是可能接近我是因为声音，就他们想要知道。没有是吗？我当初看到你的时候，我也觉得你好可爱哦，但我一听到你声音我就冷掉了。怎么样？我有没有跟你在一起？你冷掉怎么样？你冷掉又怎么样？就没有那个 feel 了。因为你的声音我不习惯，会有这种没有礼貌的人。如果是分手，没有因为声音。我真的就遇到两个，就说你太好，配不上你。但他其实同时那时候已经有别人了，他不想背负，对他不想当那个坏人，真的，谁是坏人的这种？对。可是我说过这句话，可是我跟你讲，你也像高招哦。这不是，其实你当下你真的，你会想要人家的感受，你说对人家讲这种话。我们不喜欢喝绿茶。反正那个时候是因为我那时候跟一个男朋友，就是之前开店的时候，对。然后那时候因为我跟他在一起4年，那我是双鱼座，我真的是很需要浪漫贴心的女生。比如说我们情人节在店里度过，跨年也是匆匆忙忙跨，然后我的生日可能也是就是顾一顾店才能再去吃生日餐，就是很多节日都是在店里度过。都因为我觉得情人当你变成同事的时候，对，很可怕。因为就是比如说我有一次真的是。心情很差，然后呢，我就是可能在 Facebook 讨拍，然后他真的只是打给我跟我说，哎，那个明天那个店里的事情啊，鞋子你要赶快处理啊。我当下就会觉得说，我的男友已经完全不关心我了。可是我必须要说，他真的工作很认真，他把他所有时间都奉献在我们那时候的那间服饰店，然后我反而一直对他发脾气，嗯，就是因为我已经觉得有点失衡了，因为我觉得我们没有在恋爱，我们都在公事，很像同事，嗯，所以那时候他可能比如说那种，哎，今天那个我们什么3-4周年纪念日，我们就吃个牛排这样子，可是我就会说，我不要吃牛排啊，吃什么牛排啊，就是那个情绪说来就来了，你的个性很差这样。真的，这段是要我们来探讨你的情绪问题。你对，你从一开始说你心情差，就想要讨拍在 Facebook， 然后现在讲在吃东西的时候，我不想吃牛排，怎样？而且他都想要吃好的，人家给你吃牛排，你不要？不是我的意思，你很拍到底，很拍到底，超夸张的。你真的好恐怖哦！我那时候已经也觉得自己怎么会变成那么爱生气？你也觉得这是不好的？其实我自己也觉得，我怎么那么爱生气？可是你处于一个危险的边缘，对，我那时候很可能就会 going down。所以我那时候有点觉得，其实我回家会觉得，干嘛跟他发这么大脾气？然后好像他做什么我都不开心。所以我后来真的就是跟他讲说，其实我现在觉得你太好了，可是我的情绪已经就是到一个我们两个在一起怎么样都会吵架，所以我觉得我们现在我已经配不上你。你是不是觉得回家都不快乐？看到他会想要看到他就一肚子火啊！所有事情都会把他放大，对，就是就可能他挑他毛病，打呼以前打了3年的呼我都没感觉，我真的到后来最后你他一打呼我就说
我现在要回家睡，我再也睡不着了，就已经到这样子了。这个，所以这个其实蛮危险的，他是不是快要生病了？去看医生，真的，这是一个，他对他已经情绪过敏了，对，情绪过敏。我们有一个那个在情绪上，如果过敏的时候，只要一看到他有那个行为，所有的情绪就会出来，看他不顺眼之类的，会吗？这个再下去就是会变心理的。他还不至于，但是他看这个人的情绪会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。对，但如果满到一个满水位的时候，可能就会影响到他的身心健康。可是老师，通常有情绪，不是就是还有爱吗？要不然你应该没感觉吧？不一定，情绪跟爱是不一样的。所以他已经不爱他了，他对他。爱已经可能，我觉得有递减，爱已逝，对，递减蛮多的。因为到后来就很像同事啊，对，没感觉。你建议最好的方法就是分手吗？如果说会讲这句话啦，就是说你太好了，我配不上你这句话，通常这样的人危险指数是有10%的，因为他危险指数是指他变危险情人。他讲出去对他自己后作用力会不会招来不好的？其实有时哦，因为这句话其实在讲的时候，有时候在关系上头只想结束，却没有想要改变，所以对方会生气或无奈说：“那因为你知道你觉得你配不上我。”你应该去改啊！对，怎么会要离开我？你怎么会做这种事呢？你应该把重点放在下一句啊！不自省，反而还在那边钻牛角尖。却要离开我，所以他还是有一点点小小危险。可是讲这句话的人会以为误以为自己是为对方着想，你太好，我配不上你那样子。10%，这是不管。应该都是走心的危险指数，不管是对他或是对自己，对，应该是这样。因为其实后来我跟那任男友，我们后来有在联络上，然后他就真的有跟我讲，他其实那时候恨过我一阵子，因为这句话，对，他就觉得说，为什么我这么轻易就是放掉这个感情？因为4年其实也蛮久，对，你就说我个性差这样。那个时候个性好，只是那当下你不会想，对，就是不想吃牛排。那个时候是这样。那那家店经营的怎么样？好不好？他是不是事业型的男生呢？他其实是因为他是处女座，我觉得他还蛮实事求是，就是很适合做生意。对，可是就是因为我是那种觉得工作之余还是要玩乐的人，兼顾生活，所以就有点那时候就失衡。想玩，也不是想玩。不会，我是说正常年轻人，你想看世界，想玩，不想被囚禁在一点啊，对，一个鸟笼里那种，放轻松嘛，放轻松嘛。所以刚刚那一句你太好了，我配不上你，你还有一句吗？我跟你讲，我觉得这一句应该是我觉得史上最狠的。哎呦，人生就是如果遇到这句，就会觉得很像原子弹爆炸。哇哦，就是男生说，哇，这个不行，好不好？对啊，在一起，你应该常常遇到这种恨呢，一厢情愿。对，他很喜欢一厢情愿，就是以为在一起。很伤哎，在一起的定义是什么？对，我跟你讲，这就是在一起的定义是什么？两个人讲出来吧。我觉得两个人的价值观，以及就是女生其实是很容易，哎，今天觉得到了这些的阶段的时候，就感觉是交往。对，是。对男生来讲，哎，干嘛？你觉得我们在一起过吗？因为我真的就是之前遇过一个男生，然后那时候我们就是暧昧了2-3个月了，那就是我都觉得很像情侣，比如说出去看电影会牵手，头会靠在头，是啊，是不是？没有，那是他自己的自我感觉良好，那为什么牵手？那男的牵手，为什么？不是因为男的想说你要牵，当然牵，男人不可以说。我要先问一个，谁牵谁的手？对啊，这样对。如果牵手是在一起，对。那如果他讲的是他牵自己的手，突然想到一种状况，人格真的有问题了。他们来了，喝汽水，你干嘛的？合唱团。今天他牵了我的手，我们算在一起吗？自己幻想，你知道吗？自己幻想。等一下好，那2-3个月
面你觉得有暧昧？我跟你讲，那做到最那样子是什么程度？就是敢听吗？你敢听吗？我最敢听。没有没有，就是差那最后一步，但是不可能。其他的，在你的字典里，绝对不可能差最后一步。绿茶，我觉得你懂太多，有时候不是好事。我太了解他了。不止牵手，不止亲，当然呢、啊，怎么可能？没有没有，反正就是，你可不可以回家啦？我怎么回家、啊？要让小薇好好说。对，真的要哭了，你们。我那时候真的就是，你觉得你就是在跟他交往？对，而且好，我们不要讲那些太私密的东西，就讲。私密，私密。自己 Q， 让他讲完吗？让我讲。比如说我们出去，男生都会把东西放到你这里哦，然后共喝一杯饮料，哦，就是啊，是不是？吸干，吸干，没有，我是想的比较传染病。比如说我们去唱歌，比如说什么钱的事情，他说哦，都跟小优讲，就是他这个局，我好像是他的女朋友，对，对，朋友间也觉得。然后每个人，比如说他还没到，每个人都来问我说他怎么还没到，就是他，就是在他朋友外面，大家也都觉得我好像就是他的女朋友，是是是，所以我当然就会觉得这个关系是这样子，而且睡前一定会讲。哦，好想你啊，晚安。有睡在一块？不是，就是这个还不是那。他有这个动作，这个应该是只用对晚上会讲电话，还是就睡在旁边睡的？到底睡没啊？对对对，殊不知这就是分手的原因。刚刚都跑了，真的。睡前还要这样子在他脸上，没那么无聊。打呼，这个不要好笑。打呼，隔他人。就是我觉得反正整个发展的，就是女生都会觉得好了，就是我们已经在一起了这样子，只差没有讲出这句话而已。结果在我有次工作出国一个礼拜的时候，他那个礼拜说好的电话简讯不回就是不回，人呢？人呢？因为他打去就是不接，然后回一个再忙。然后简讯我传给他也不读，那有问题，找不到，就那一个礼拜，他觉得 it's over 了，对他来讲。然后那一个礼拜，我好像活在地狱里，因为我完全不觉得就是发生什么问题。因为我们出国前，他还跟我讲说，等你回来，我们去干嘛干嘛，再看个电影什么的。那回来之后，结果回来之后，我就狂找他哦，也找不到，找不到他。然后就后来有一次，因为真的就是朋友关系，我们还是见到面了，我就说。头会不会已经光了？当兵的人去蹲的，加压力，加压力，加斗。对，有那么激烈吗？反正后来我看到他已经是过了两个礼拜多了，然后他看到我像看到鬼，你知道吗？是这样，什么？我是啊，吓到。故事，你在那里？就是久久没联络，很像那种。玩完就散，你看到的那种脸，然后我就说，请问一下，你可以跟我讲一下是什么意思吗？我大概猜到，然后他就只是我猜到了，你猜到什么？黑人哥，我猜到，你说，就是小优，我不得不跟你说，我每次钱包放你那时候，回来都少个3000块，他偷走了，5月28号3000，6月3号。2200，7月8号拿去买牛排吃了，记太清楚了，惯窃，爱情的小偷啊，是这样子。如果这么好笑就算了，反正那时候我真的是比，我真是忍住我的眼泪，我想说我不能输，这个谈判怎么样我都不能输，对，要顶住。他就这样笑笑说，哎呦。没有啦，我们有在一起过吗？当回朋友嘛，这样他就这样就不要了，还笑笑的。男女生之间的观察到后面就觉得是这样子离开比较好。可是即便有发生关系，对，因为可能你的生活方式跟他生活方式不一样的话，不是。可是我觉得怎么样用这个可以这样，不可以讲这个借口啊，不行啊。那你就爱自己，可以说不适合，因为他可能有些习惯是怪怪的，就像是黑人哥。就抠抠鼻屎之类的，他看到也不一定啊。谁给你抠鼻屎啊？因为这句话杀伤力很大。我伤了，这蛮伤的，因为该发生的男女朋友该完成的一起的事情，真的就是你觉得就只差那一步说在一起这样子，所以你心中都觉得已经在一起。透懂，所以这个
代表什么？应该是这种话感觉是没有诚意也没品，因为他可以直接说，我觉得我们不适合。对，这个我都接受。可是他否认了，他拒接，对，已读。拒绝，对，他这样子就玩玩的，这样说他太没有那个。没错啊，因为后来我就是知道那一个礼拜他早就跟别人出去了，就一个礼拜，他太认真，早就有在铺线，这么痒。那因为那段我知道，我觉得是小优线太快了，他那个线路太快。那因为像我朋友也有遇过这种状况，但是他是在国外。因为他是住 L A， 然后那时候很夸张 ，L A， 有个音，洛杉矶。然后有朋友是在那边教书，是个老师，然后在那边就认识一个男生，是有点类似长辈介绍，然后他们就常常一起出去，然后那男的对他超好哦，就是有开车开很高级的车载他，然后一个礼拜，就是对方是真的家境很好，就有车有房，然后他们就是每一次去吃的餐厅都是当地很贵，然后就要排队那种餐厅。然后之前他们还一起去别的地方玩，然后是那种还带他去坐船啊、游艇，就很夸张。而且算是他为什么觉得是在一起，是因为爱情中最残忍的画面底加啦。他就默默买个早餐到他家按电铃，忽然就有个男人打开门说：“请问你找谁？”对。早上跟他说，哎，对不起，我有走错地方吗？我说，哎，这是我女朋友的家。我觉得你好像，你怎么会在这？他说，你女朋友家，我女朋友在里面。好尴尬哦。